您是什么时候接到通知的？我是今天早上的时候接到的通知。现在就过来。对。整个检测的过程怎么样？非常顺畅。剩下的来往那边。咱们这个基本的流程是，可以先扫码预约，也可以到这嘎刷身份证。咱们基本每一个人是10到18分钟从排队到检测。咱这个也有这个1米线，确保咱们人员相隔1米。